我先教副歌最重要的地方，也是这首歌最难的部分。好，先双脚跳开，然后右手摸嘴巴，左手在下方翘起来，然后右手摸头，所以5，6的时候呢，双手摸左脚屈膝腿低，然后双手往上，左脚放后面，往下面做，重心就在左边，再往上打直，再往下，所以做2下，7、8，好，所以前面是接5、6、7、8，完了之后呢，双手再一次摸你的左腿，左脚翘起来。1的时候，双手打开，所以左脚一放下去的时候，左脚放前面，头呢我们要往你的左上方去甩它。好，所以1甩过来的同时呢，我们胸部要有一点逆时钟转，向左边右前左，向左边带一个旋转，加上头一起往左上方甩，所以甩。接过来，完了之后手飘2下，这时候将你的左脚往后面踩，将你的右脚抬起来2下。好，我们在做脚的部分，我们加上胸部的位，往前挺胸，往后缩胸的时候，一缩胸，左脚就跟着踩，踩的时候右脚抬起来，再一次位，所以2次位，加上你的右手飘2次，一起接。前面接起来是5、6、7、8、1、2、3、4，完了之后双脚跳开，有点微蹲，双手往前面放。好，5的时候我们先讲屁股，跳完之后骨盆往前顶，顶的时候在你的左前方顶，然后再放下，侧肩半蹲姿，在右前方顶，再放下，左前。右前，左前，右前，好，骨盆都往前顶，手呢在右边，中间，左边，中间，跟着你的骨盆一起搭配，所以跳就半蹲，顶，就手在右边，骨盆往你的左前方，回来，骨盆在右前方，手在左边，再回来，所以5、6、好，所以4、5、6、7、8的时候。双手握拳在左边，一样右边回到中间，在左边回到中间，骨盆一样，左前回来右前，好，所以加手也是1次，2边，好，所以是左边右边一起接，所以加上手5、6、7、8，把拍接起来，好，这个把拍全部接起来，7、8。6、7、8、1、2、3、4、5、6、7、8，完了之后呢，右手是顺时钟转下去，再一个逆时钟回来，向左边伸，再一个拉回来。好，你在转的时候呢，往右边踏，好，左脚就顺势的顶起来，然后手向逆时钟转圈。出去的时候，将你右脚一起伸出去，收回来，拿回来，所以1、2、3、4的时候呢，手往左边挖2次，3、4，我们脚步往左边走2步，好，所以这4拍是1、2、3、4、5、6、7、8走位，5、6、7、8手往上7、8，屁股中心在左。同样动作呢，再做一次，8、1、2、3、4、5、6、7、8，这个8拍动作跟前面第一个8拍动作一样。同样动作再做一次，一样转手，你顺时钟转，逆时钟转过来拉。这时候我们第2次走位的时候，一样左边走2次，但是呢我们方向可以往前走。一样，出面左脚走2次，好，所以走2次走位，走位5、6，将你的右手往后面挥，回来走
左手出去，再手回来，所以是挥的时候重心有点向左边挥，5、6、7、8，好，所以这是副歌4、8，慢的记起来，7、8、5、6、7、8、1、2、3、4、5、6、7、8、1、2、3、4、5、6、7、8、1、2、3、4、5、6、7、8、2、3、4、5、6、7、8、1。好，动作有点困难哦，把它练熟之后，我们才可以上音乐喽。
sorry, all I know. It's been a while, but I really need your help this year. Let me make this clear. See, I really love him, and it's been kinda tough, cause he's only in town for the holidays. Tomorrow he's flying away, away from me. I don't need another gift, I just have one wish this year. Can you just make it snow in California? I'll even settle for rain. Don't want him to go tomorrow morning. Give me something to make